我们单位小魏，伯母好，我来看看你。伯母，我给您洗个水果去。你怎么把他带医院来了？人家是好心过来看看你。干什么呀？你就不怕撞上你媳妇儿？这这会儿上班呢。你呀，你赶紧跟他断了。哎呀妈，断什么呀？ 干什么？你是我儿子，你那点心思我还不知道啊！妈，你快醒！芝芝对你才是实心实意的，啊！但是他为了省钱，把进口药换成国产药这事儿，我心里过不去。哎呀，那个进口药是我让大夫换的，进口药多贵呀，还不能报销。是你自己让大夫换的？对呀，芝芝根本就不知道这事儿。 看我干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啊，通过这只住院，我才知道芝芝这媳妇儿有多难得，你得珍惜呀、啊。赶紧的跟这小丫头啊断了，从此以后踏踏实实的跟芝芝过日子。哎妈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我想哪样了？断了，必须断，彻底断。怎么着？ 你也打算把我给气死了？没有妈，顺心不顺心，走走走，知道了知道了。